一种方法有效，我们就采取哪一种，啊，没有一定的方法，啊，那么个人体质、善根、业习都不相同，啊，所以确实，佛无有定法可说，我们修行也不能执着一个方法，啊，常常要知道调节身心。使身心清安，功夫容易得力，这样就好。啊，原则不能舍弃，那个原则就是信愿智持名号，啊，这个是不能舍弃。啊，至于用什么方法来念，那个可以随时啊来调节的。啊，智灭妄想妄念障。应叫念佛报身，啊，所有十劣四无为，十八不共法，啊，三昧解脱一切种智，不可思议无量功德，普现色身，利益一切神通变化，摧佛魔外。如是念佛善法功德，一切邪恶心性宿法自然消灭。那么这个是经要熟，啊，我常常劝大家读无量寿经，啊，读无量寿经，啊，如果还有能力，最好三经都读，啊，弥陀经、观无量寿佛经，因为经典熟啊，我们妄念起来的时候，我们就专想佛在经中啊所说的种种境界，啊，这个都是讲经上讲啊，佛从初发心到修行正果度化众生无量的功德。我们想这些，那妄念就没有了，啊，想这些，这叫正念，啊，这在净土宗里面叫正念。想佛的功德，就不想那些贪嗔痴慢了，啊，这就是把这个境界转变过来，用这个方法除灭妄想，智灭恶尽障，应教念法佛，这个法佛就是化身佛，皆是平等法性，空寂无为，无有形象。既无形象，焉有境界逼迫，境界空故，即是智灭此障，啊，那么这个说得很容易，要相当功夫，啊，换句话说，这个修行总得有一点定，有一点慧，啊，有定有慧呀，这一条的方法才用得上。如果我们定慧一点基础都没有，这个方法呢很难用，啊，很难用。那么难用，初学难用怎么办呢？假如有这个现象现前，我们就不要再做下去，因为这个境界多半是在静坐里面发生的，啊，叫打坐。我就起来不做了，啊，不做改拜佛，啊，改拜佛，改念佛，出身念，啊，出身念佛，啊，拜佛，这个境界也就没有了，啊，所以他这个里面讲的，这个是要有定慧功夫才能够办得到，啊，就在定中啊，就把这个境界除掉。第四呢，是智灭病四障，应教念十佛，原佛菩提威势力持本愿功德，不为世间事物牵缠，原佛福德相好庄严，一生身相，不为一切病苦所恼，念佛化身犹如虚空，随其智力应化一切，如非如众生烦恼阴身八苦交煎世事缠缚，如禅作茧无出头日，
如是念是此障尽灭，故知存心念佛广大功德，无有不成，身重业障无有不灭也。那么这一段说的的确是事实，这几种里面这一种啊，与我们自己日常生活的关系最密切，那就是我前面所讲的，我们如何能够保持这一生呢？不生病，啊，我讲的不老不病，啊，这个是每一个人都希求的。怎样才能做到不老不病呢？念佛，啊，念佛一定要懂得念佛的道理，懂得念佛的念法。这个里面教给我们的念佛的应身、念佛的报身、念佛的法身，可见的你对于佛境界不很清楚，你怎么个念法啊？你一定要搞得很清楚很明白。我们念的时候，深深与佛相应，与佛的三身相应，与佛的心愿相应，与佛的智慧相应，与佛的福德相应，那自自然然这一切魔障啊，就讲病魔琐碎烦恼这个这些事情外缘，通通可以远离，可以除灭了啊。所以这个一段非常重要啊，我们要把它搞得很明白很透彻，认真来学习。这个利益功德现前就能够得到，这所现相好不与经或者是为魔事，不与本所修行或者是为魔事。学佛常常啊会遇到魔障，为什么会遇到呢？这个原因呢，是我们无量劫来跟一切众生结了许许多多的冤仇啊，不要说过去生了，我们这一生当中啊，从前没学佛之前，我们总认为那一些动物啊畜生呢都是应当给我们吃的啊，我们杀生吃肉从来没有怀疑过，殊不知我们吃的那些众生他并不是甘心情愿给我们吃啊，啊，他是力量薄弱没有办法抵抗啊，啊，被我们吃了，他心甘不甘心呢？决定不甘心，那不甘心呢？他就有嗔恨，有报复，将来要报仇，要讨债，他这个意念很深呐、啊。在无量劫以来呀、啊，与这些众生结的这种冤仇，不知道有多少。我们修行，这些冤家债主看到，你想超越三界，想逃掉，那没那么简单。我的仇还没报，债还没还，你想走哪有那么容易啊？所以就变现种种境界来扰乱。